会20号就要开议，22号各党团要提交委员会名单。这次最抢手的就是教育和卫环委员会，蓝绿党内各自有多人想争取。我希望我可以去教育文化委员会哦。会选择继续在教育文化委员会。当然，第一志愿是进到教育文化委员会，期待能够进入到教育文化委员会。因为我自己本身是三宝奶爸，光是初步盘整，在教文委员会，民进党想续留的就有范云、林怡景，新科立委也有多达5人想要抢，而国民党老鸟加菜鸟，台面上就有5个人表态争取。但不止教文委员会竞争激烈，卫环委员会同样超热门。民进党除了有儿福专业的林月琴和癌症希望基金会前董座汪正旭外，还有原本就在卫环的3个委员可能打算续留。国民党部分，据了解，光已知的可能就有陈金辉、苏清泉、廖伟祥等5人想要抢。当然，我最属意的还是卫环，儿权法还有托育服务专法都在卫环。我希望能有机会进入卫环委员会。听说这一次卫环委员会跟教文委员会都是非常的抢手。另外，与地方建设息息相关的经济和交通委员会也是传统热门委员会。内政委员会则因涉及领域多，也有新科立委新训中心称号，传出谢龙介、徐新盈都有意争取。在人数的分配，每个委员会尽量都能够有6位、7位，部分的委员势必配合跟牺牲。像我离开了8年生根问政的教育文化委员会，就怕真的你死我活。据了解，民进党团3长会优先礼让新人进热门委员会，国民党团也可能比照办理。至于最后如何分配，预计19号蓝绿都会在党团大会协调排版。但无论如何，肯定是几家欢乐几家愁。三十五黄镇博和台北怎么了？